怎么能因为元宵节搞促销就买这么多？你是不是还买了9箱带鱼啊？把带鱼块搓洗干净，在两面撒上少许食盐后搓匀，用厨房纸吸干水分。锅烧热后倒油，油温70%热就可以下带鱼油煎了。煎至两面金黄后盛出备用。拍散蒜瓣和姜块，放入底油煎出香味后夹出，倒入番茄辣椒酱煸香，加入带鱼后翻炒几下，接着倒入生抽、糖、米醋、盐，再加入适量的酒酿，期间不加锅盖，平底锅保持均匀摇晃，烧煮3到5分钟后就可以加入小圆子，煮到软糯即可盛出。唉，还有7包小圆子没有吃完。